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最后一页就好了哈，前面就不用看了哈。来，接下来我想做什么呢？我想要把它太阳的前30个跟太阳相关的字秀出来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用2个方法，第一个是没有 LSA， 它秀出来前30个字长这样。那用过 LSA 之后，秀出来的前30个字长这样。好，那我刚刚讲过哪一个好，这要由专家来判定，对不对？好，有专家来看，你可以请好几个专家帮你判断，左边的比较好还是右边的比较好。好，那怎么把这样子的字云把它秀出来？好，那我们上次有教过字云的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只是呢，我们要想办法找出有 LSA 的前面30个。好，那前面30个我们怎么有 LSA 或者没有做 LSA 的前面30个嘛？怎么设计？我们要找的是前面30个。来，这个指令你可以把它注明一下。这里有一个叫 Maxima Words。好，我们在做字云里面有一个叫做 Maxima Words。如果你这里设成30，那就是30个；设成10就是10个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这边设成几个？你看我上面，哇，太长了啊！你看我这边把它设成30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的 Maxima Words 是30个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来，我们来试试看怎么做哦。所以很简单，我用到字云了，字云了，但是我现在用的是跟太阳有关的 frequency， 所以你可以把你之前字云的那一段再抠过来，字云这边有一段，对不对？把这一段。你要 library 不 library 都可以啦。我会把 library 一起抠的原因是因为 library 这里会用别的颜色，我眼睛就很容易看到这里又要画圆了，这样。但是你可以不用 library， 只要一次就可以了。好，你在这里呢，我们要把什么？要把第一个先把没有 LSA 的字云找出来，所以是 turn similarity， 对不对？然后跟太阳有关的，太阳有关的找出来，可以吗？好，找出来之后呢，来这个地方呢，我们除了这里要再加上一个东西，叫做 Maxima Words， 对不对？好，逗号 Maxima 点 Words， 然后把它设成30，你可以按 Enter 把它放下来，这没有问题的哦。按 Enter 可以，不用加3个点，那里不要加3个点，这里不用哦。好，我把它选起来，放这一段。你看，我就可以把跟太阳相关的30个字找出来，这有问题？好，来，先做到这里，先看看。好，我知道要放大了，不要那么急。好，来，我刚刚做了什么动作？第一步，我先把这里整个 copy 下来，对不对 ？copy 下来。好 ，copy 下来之后，我只改2个地方哦。第一个就是把这个 turn similarity 改成跟太阳相关的，对吗？然后改了叫做 Maxima Words 30，这样。我就改这2个地方而已，其他什么都没改啊。关不掉，把它砸坏就好。当然不是啊，你自己买新的。那另外一个怎么办？你自己想想看哦，这个是什么 ？turn similarity 是没有做过 LSA 的，对不对？在这里。那做过 LSA 的是 turn similarity， 这边多一个 LSA 有没有？那另外一个有 LSA 的应该怎么办？今天报告的是谁？还有谁？我不晓得有没有。啊，你不晓得有没有？我不晓得我知道，我有个。你如果是这样，你下次就做最前面这一排。或者你看眼睛不会很酸吗？会呀，会很酸。这里也可以做。
你回去可以自己看看，不一定要太阳啊，你可以用月亮啊，可以用星星啊，对不对？可以用教育啊，好，有人去比较一下，好，跟它的差距在哪里？该换一台了吗？那有些哦，我会检查看。好奇怪哦。对，因为不知道太高一点。有看过没？为什么这么少个？这两天都忘记。你的是30个，你用的没？这里。W 在很远的地方，在这个电路上，你来手给你看吧。好，好来这里再教你几个指令。好，我在放这个的时候呢，你看哦，你如果去网络上找智云啊，例如我上网啊，不能上，可以网络。好，如果我打一个叫 Word Cloud， 啊，那你按下图片，你看哦，他们通常有一个东西会放在中间，就是比较重要的会放在中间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是不同软体跑出来的，所以它效果会不一样。但是你看这个，这个蛮花俏的 ，Band 在中间有没有？表示这是跟 Band 相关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好。那如果我希望能够把这个太阳放在中间，其他绕着它转，这样是可以的。它基本的预设不是预设是 random 跑，那我们怎么让它变成这样呢？它有一个叫做 random 的 order， 我们把它关掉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我打一个逗号，再一个 enter， 然后打一个叫 random order， 有没有看到？好 ，random order 给它设成 false F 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时候再让我去看看哦。想起来让你看太阳就在中间，有没有？所以它就会绕着这个越旁边的就是越不相关的，越中间就是越相关的。所以太阳高度、仰角、观测天空，然后越旁边就越不相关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可以试试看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呢？另外一个我刚刚讲了，就把这个 copy 往下贴上，然后只要把这一个地方 turn similarity 这里多了一个 LSA， 好。那你就再 run 一次，选起来 run， 好，这时候就会看到，这两个就会长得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一个拉左边，一个拉右边。好，这怎么这么丑？放大一点。好，太阳出现高角度、时间、清晨、命令、关联、化成、相等、耕种、中午，有没有？高角度、速率解决，路径图等等，这是用过 LSA 的，那如果没有做过 LSA 的是这个，太阳高度晴朗明亮确实手电筒感受国王，你看然后量角器，然后清晨台中市，你看连台中市都跑出来，所以这两个有一点是不一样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来试一下。
这个电脑画面越大哈，就越漂亮。